6月7日，金巧巧在朋友圈晒照宣布喜得爱子，她晒出小宝宝的脚印照，照片中能看到小宝宝重 3.52 公斤。金巧巧还晒出与老公于东二人在产房的合照，照片中夫妇俩一脸幸福。于东也在朋友圈发文，他附文写道，给各位报喜，于府天丁喜得爱子，得门生辉，辉增彩月，巧姐辛苦啦。2011年，金巧巧与博纳影业集团总裁于东相恋，在2013年，二人的女儿小西瓜出生，从此金巧巧在家相夫教子，她是个出了名的孩子奴。这次二胎得子，凑足好字，真是恭喜恭喜啦！